各位观众，你哋好，欢迎再次光临阿 N 与阿 Lam 频道。今集我哋会继续为大家介绍收割胡枫嘅生平故事，同埋佢嘅电影作品。1989年，胡枫曾参与演出的电影有：一、再见黄老五，胡枫饰演张小玉之父，同剧合演的有张曼玉；二、猛鬼大厦，胡枫饰演胡 Sir。同剧合演的有吴君如、刘南光、张敏、柏安妮、关秀美。三、猛鬼撞鬼，胡枫饰演大哥熊，同剧合演的有吴君如、刘南光、陈百祥、江欣燕。四、王家飞凤，胡枫饰演三柴怀，同剧合演的有杨盼盼、颜丽。五、烈火街头，胡枫饰演农妇，同剧合演的有钱小豪、倪星。六、奇迹，同剧合演的有成龙、梅艳芳。七、求爱夜惊魂，同剧合演的有张曼玉、张坚庭。八、我爱唐人街，同剧合演的有吕良伟、利智、关之琳。九、妙探双龙，同剧合演的有成灰安、苗侨伟。十、追女重案组，同剧合演的有万子良、妙轩人。十一、四千金，胡枫饰演三叔，同剧合演的有吕良伟、黄小凤。十二、打工狂想曲，胡枫饰演修叔，同剧合演的有郑裕玲、黄祖贤。十三、刘文差婆，胡枫饰演修叔，同剧合演的有周星驰、柏安妮。1990年代，胡枫曾参与演出的电影有1990年逗号，胡枫曾参与演出的电影有一、衰鬼叫长脚，胡枫饰演修哥，同剧合演的有吴耀汉；二、瘦虎肥龙，胡枫饰演处长，同剧合演的有洪金宝、麦家；三、吉星拱照，胡枫饰演张律师，同剧合演的有周润发、利智；四、开心鬼救开心鬼，胡枫饰演校长，同剧合演的有黄百鸣、杨宝玲、曹查理；五、一眉道姑，胡枫饰演陈 Sir， 同剧合演的有吴君如、江欣燕；六、喜未住，胡枫饰演婷婷妇，同剧合演的有李嘉欣、陈百祥、邵音音。七、奇兵，同剧合演的有曾志伟、徐少强。八、夜魔先生，同剧合演的有张坚庭、李蔡凤。九、猛鬼霸王花，胡枫饰演胡 Sir， 同剧合演的有吴君如、刘南光。十、天师捉奸，胡枫饰演宽叔，同剧合演的有陈百祥、吴君如。十一、霸王花之皇家赌船，胡枫饰演处长，同剧演员有吴君如、叶子薇。十二、望夫成龙，胡枫饰演房东，同剧合演的有周星驰、吴君如。十三、小活佛，胡枫饰演 Uncle Buck， 同剧合演的有罗芙乐、李元霸、林正英。好，胡枫嘅生平事迹今日就讲到呢度，明天继续。喜欢呢条片嘅朋友，请你分享出去俾你嘅朋友，同埋订阅我哋嘅频道啦。拜拜，明天见。